同学们，除了 relaxing 令人放松的 ，interesting 令人有趣的，那这个词怎么翻译啊？跟我读一下 ，exciting 令人觉得兴奋的。哎，一个人一般不会令人觉得兴奋，往往是一场比赛 ，the football match is very exciting。那继续，令人吃惊的怎么说呀？我们叫 surprising。啊，令人无聊的怎么说呀？叫做 boring， b o r i n g。那我觉得看《泰坦尼克》这个电影你看过吗？看完就得哭，太令人感动了。感动会说吗？动词叫移动 ，move， 变成形容词把一去了，跟我读一下，一起来 ，moving。The movie is very moving， 明白？这本书太令人感动了。The book is very moving。I feel very moved， 我被感动了。那同学们，这里说的是 it's relaxing and easy， 很令人放松啊，而且很容易，没什么的，就简单的翻译呗。Please come to the student sports center， 来学员的运动中心。Cool， Mr. Brown， 别忘了介词 at 2937742。好，我们来看第三个，那第三个就是 Alan 的活了呗。Can you play the piano or the 再跟我读一下小提琴吧 ，violin， 重音在后，一起来 ，the violin。Do you have time on the weekend？ 词组画下来，有些同学老问我在周末到底有哪个介词 ，on the weekend， 在这个周末。那如果是在每周末，我就把的去了，就叫 on weekends 就行了。当然还可以用另外一个介词也记下来 ，on the weekend 无条件等于 at the weekend， 所以两个没有区别 ，at the weekend and on the weekend。The school needs help to teach music， 学校需要帮助，什么帮助呢？去教音乐 ，Alan 的活儿。It's not difficult. Please call Mrs. Miller at 555-3721。所以同学们，三个广告，三个自我介绍，是不是超级简单呢？如果超级简单，那同学们，我们来了，我们本课的第二部分了，请打开讲义，第十页，那就跟着菲菲老师挑战第二单的重点文章吧。第二单的第十页，如果你定位成功，是一篇挺长的文章了。Hi, I'm Tony. I don't like to get up early. 那定位就成功了。暂停一下，给你八分钟的时间吧，通读一下文章，画下你不太熟悉的词，然后我们继续，好吗？一会儿见。好，同学们，不知道大家读完了吗？那咱们就开始啦。废话少说，来看第一句。Hi, I'm Tony. 我是 Tony. I don't like to get up early. 我不喜欢早起。Get up， 起床的意思。谁又喜欢呢 ？In the morning， 在早晨。I get up at 8 o'clock. 有的人我八点还不早啊，我一般到周末的话都十点才起。当然这个可能是平时啊。Then I go to school at 8:30. 八点半才去学校，估计有些同学是不是第一节课都下了呢 ？I don't have much time for breakfast. 没有时间吃早餐。So I usually eat very quickly. 我吃的非常的快。Quickly 修饰吃，所以用副词。好，午餐吃什么呢？注意介词。for 是什么意思？本身就是为了的意思。我为你才做这件事的。I do it for you。所以直译就是为了午餐我吃汉堡包。其实就是我午餐吃汉堡包，但英文这个午餐、早餐和晚餐前面加的介词是 for。I eat something for breakfast. I eat something for lunch. I usually eat something for dinner. After school， 下学以后。I sometimes play basketball for half an hour。通常呢。哎，打篮球 for 加一段时间，往往这个 for 不好翻译，反而 for 一般喜欢加一个时间段。我一般在用多长时间或者消耗多长时间，就是打篮球我一般用半个小时打，或者说我在这儿工作已经 I worked in a bank， 我在一个银行工作工作了八年了，用时八年 for 8 years。我已经听了那个，我已经学了五个小时了 ，I've learned for 5 hours。习惯就行了 ，for 加一段时间表示用了多长时间。When I get home， 当我到家时 ，I always do my homework first， 第一做作业，好习惯。到了晚上呢 ，in the evening， 重点词组出现了 ，either or， 什么叫 either watch TV or play computer games？ 如果记不住，请记词组，词组叫 either A or B， 我们叫 or 是什么意思啊？或者。这个呢我们叫或者 A 或者 B， 要么 A 要么 B， 或者或者要么要么。举个例子吧，现在我很纠结，哎，我等以后大学的时候去留学，我到底去美国呢还是去英国呢？所以因为我 I want to study America， 我想去美国学。 I want to study England， 我也想去英国学，但是我又不能分身。
反正我或者以后肯定去美国学，或者我去英国学，怎么办呢？那我就在美国和在英国前面加个 either or 就成了中文的要么要么或者或者了。 I want to study 我想学习 either in America 或者在美国 or in England 或者在英国，二选一，强调哪个就把 either or 强调在他们的前面就可以了。比如再举个例子，你呀，要么给我写信，要么给我打电话，哎，不用亲自来了。写信叫 write to me， 打电话别说忘了，叫 call， 加不加 to 啊？不加 ，call me。好，怎么说？你 ，you， 好，要么写信给我 ，either write to me， 别忘这个小拼音结构后面的或者 ，or call me。老师，这块为什么有原型呢？其实不是原型，是 you write to me。You call me， 能明白这意思吗？他或者给我写信，或者给我打电话。你看我是不是得这么写 ？He either 给我写信 ，write， 你无视这个 either 啊 ，write 还是跟他 ，write to me， or calls me， 能看出这个小拼音结构吗？他要么写给我信，他要么给我打电话。再举个例子，要么汤姆，要么 Peter 将会和我们踢足球。我也不知道谁，反正肯定来一个，要么 either 很好，汤姆 Tom， 或者 or Peter 将会 will 后面又不写了 play football with us， either Tom or Peter will play football with us， 这句话怎么翻译啊？ I either watch TV or play computer games， 我到晚上我要么看会儿电视，要么玩电脑游戏，反正不都站着，要是看电视我就不玩游戏了，要玩游戏我就不看电视了，二选一的意思啊，挺好的一个字组。 At 10:30 10:30 I brush my teeth and I go to bed。 Teeth 的原型是哪个来了？ Tooth 吧， O 的复数叫 teeth， brush 猜呗，刷呀，因为 brush 本身其实最早是个名词，它的意思就是这个东西，刷墙那个刷子就叫一起来 brush， 再来一遍 brush， 那你猜猜后来诞生很多 brush， 什么叫 hair brush？发刷就是梳子，不过这种梳子不是男同学用的，是女同学用的，就一个棍儿啊，然后这儿好多根刷子，这儿好多刺儿。有同学，这是刷子吗？这不狼牙棒吗？同学们，我也不会画，就这样的。哎，这叫 hair brush， hair brush。有同学还是狼牙棒，男同学那种就这种的不能叫 hair brush， 就这种带这个我也不太会画。那以后你们会学叫 comb， b 不发音，我们读成 comb。comb， 而这个叫 hairbrush， 刷鞋的时候得用鞋刷，你猜猜英文怎么说？鞋叫 shoe， 刷子叫一起来 shoe brush， 再来一遍 shoe brush， 而牙刷怎么说呢？千万记住不是复数，叫 tooth brush， 再来一遍 tooth brush， 跟我读一下 tooth brush， 不要记成 teeth brush 啊， tooth 用单数的形式，这里是 brush my teeth 就得用复数了，刷我的牙And then go to bed， 就上床睡觉了。接下来看看他的妹妹表现如何呢？ Mary is my sister， She usually gets up at 6:30， 几点起啊？6:30，很勤劳的女孩。 Now she always takes a shower and eats a good breakfast， 重点词组画下来， take a shower， 什么叫 shower？ Shower 其实最早也是个东西，就像 brush 是个刷子，那以及你们家卫生间的圆圆的小小的白白的东西什么呢？花伞喷头，那叫 shower。 有天有同学玩喷头给玩坏了，妈妈 the shower is broken， there's something wrong with the shower。 后来说的多了， take a shower 叫洗澡的一种，我们叫淋浴。子总跟我读一下一起来， take a shower。 你在干嘛呢？我正冲凉呢， I'm taking a shower。 因为相对淋浴还有一种浴叫做，这叫什么？有同学盆浴泡澡怎么说呢？注意也是 take 啊，这个词跟我读一下，好读啊。 th 的音标怎么读呢？你看音标是这么写的，这种音标是这样，把舌头放两指之间，不要使劲，否则舌头掉下来了。一起来 bus bus， 再来一遍 bus， 不要读 bus， 你要读 bus， 那是公交车的意思，您是洗澡不是坐公交车，同学们注意啊。 I'm taking a bus， 这就是泡澡的意思，因为 bus 当名词其实也是一起你们家卫生间的圆圆的白白的东西，不是马桶，浴盆 this is a bus， 然后 take a bus 泡澡的意思。那么同学们 take a shower and take a bus， 回家我要么泡泡澡，我要么冲冲澡，那么同学们
I either take a shower or take a bath。那么同学们，这里说的是早上起来好习惯，先冲个凉，然后就吃早餐了。不要看它，请告诉我吃早餐的词组英文叫 have 什么 breakfast， 加不加a？不加吧。吃晚餐 have dinner， 吃午餐 have lunch， 早餐之前 before breakfast， 午餐之后 after lunch，甚至刚才我们说的那个介词叫做 for lunch。 你有没有发现一个规律？对，三餐前面没有冠词，跟足球一样，三餐前面是不加冠词的，咱们以前讲过。所以我们只能说 have breakfast 不加 a， have dinner 不加 the。 哎，老师，那不对啊，他加了 a 了，幸亏他这么，你这个骗子，你刚说都没加冠词，难道他印错了吗？没有印错，不可数名词怎么能加 a 呢？那我问你，天上下的雨可数吗？肯定不可数吧，哪能一个雨 a rain， 俩雨 two rains， 肯定不行。可是你看大雨英文怎么说呀？heavy rain， 有的人滋就崩溃了。时间可数吗？ time， 肯定不可数。过得愉快英文怎么说？ have a good time。 哎， a big breakfast， 这是为什么呢？有同学发现了特点了，这东西真是得记，这三个词都是不可数名词，是不能加 a 的。但你没发现这三个不可数名词我纷纷在前面加了什么？加了形容词了。外国人是这么讲的，说呀，时间不可数，雨不可数，三餐不可数，当然不能加 a， 但是如果在他们前面加形容词的话，他说就可数，因为他再也不是数这个时间和雨，他数的是种类。什么叫种类？比如说雨有很多种，有大雨，有小雨，有毛毛雨，有滂沱雨，有雷阵雨，这是一场大雨， a heavy rain。时间有很多种，快乐的，伤心的，难忘的，兴奋的， relaxing， 放松的，感动的，这是一种愉快的时间。 It's a good time， It's a fantastic time， It's a difficult time。 当然早餐有很多种，简陋的，丰盛的，自助式的，同学们， It's a big breakfast。 所以在某些不可数名词，还不是所有的，之前如果出现形容词就可以加 a。 有哪些啊？没多少，比如给了你一个什么喝，茶不可数，但是红茶、绿茶、毛尖云南的沱茶什么什么，这个 a green tea， 这是一种绿茶。我要给你一个惊喜， I'll give you a big surprise， a big surprise， 再把它记住就行了。 a heavy rain， a good time， a big breakfast， a good lunch， a big dinner， a green tea， a big surprise。 说白了就是，如果没有 good， 你也把 a 去， eat breakfast，如果有了 good， 一定加 a， 能明白这意思吗？ After that， she goes to school at 8:30， 八点半也上学去。十二点的时候， she eats lots of fruit。 fruit 为什么不加 s 啊？水果不可数，蔬菜可数吗？蔬菜可数啊，太缺德了。咱们中文说买点吃点水果蔬菜，感觉两个是平行的，但因为水果 fruit 不可数， vegetable 一定加 s。 for lunch， 为了午餐，午餐又没有冠词了吧。你看午餐之后 after lunch，或者 after a big lunch， 看好怎么写啊。 She sometimes plays volleyball。 什么叫 volleyball 啊？排球。 She always eats ice cream after dinner。 晚餐之后还吃个甜品叫 ice cream， 什么东西？冰淇淋。 She knows it's not good for her。 又是一个重点词组，直译，对于她来说不太好。对，我们的词组叫 be good for somebody。 这个词组故意能听读懂，但是 good 好像可以加好多介词，分别有 be good for、 be good to， 还有 be good at， 你都认识吗？那如果不认识，一个一个来。今天学的第一个叫做 be good for somebody， 对某人有益处，对某人有好处。喝牛奶 is good for us， 对我们的身体好。或者水果对我们的健康有益，水果怎么说？可数吗？不可数。 is good for our 健康的名词，谁还记着？别忘了啊， H-E-L-T-H， health。 Food is good for our health。 什么什么对我们的眼睛有益处，什么什么东西对我们的健康有益处，用的是 be good for somebody。 第二，什么叫 be good to somebody？ 叫做对某人友好。这个老师对我很好， the teacher is very good to me。 我对我们家小狗特别好， I'm very good to my dog， and the dog is also very good to me。 我的朋友对我都很好， my friend is good to me。最后应该知道什么叫 be good at 吧？
擅长的意思啊，擅长什么加什么。我妹妹擅长英语怎么说呀？ My sister is good at English. I'm good at English too. 同学们，这就是 be good for， 对什么有益。 Be good to somebody， 对某人好，以及 be good at， 擅长，千万别记错了这几个介词。考考你，看考试会怎么考的。江苏的中考特简单，她擅长烹饪怎么说？她女的 she 擅长考就是刚才词组 is good 的哪个介词啊？ I 烹饪不能写 cook， 你要写 cook 和你及俩动词了，介词后面只加 doing， 所以当 cooking。 She's very good at cooking， 她擅长烹饪。贝多芬擅长音乐， He is good at music。那你都会对什么擅长，对什么不擅长会说吗？那就是 be not good at， 太弱智了。同学们，我们叫做你在这方面强，你 be good at， 我在这方面很弱，虚弱的词大家见过吗？跟我读一下，注意别拼成星期，是 W-E-A-K 一起来 weak， 虽然发音应该一周一啊 weak， 但是不加 at， 在某方面弱，用的是 in， be weak in。 我在烹饪方面比较虚弱，不擅长，那就是菲菲老师 I'm weak in cooking， 我不怎么擅长烹饪。好不容易过圣诞节给朋友们做了一顿圣诞大餐，结果全吃食物中毒了，去医院洗胃去了，我不小心把洗衣粉当盐了。当然举个例子啊，没有这么悲催的。 Be weak in， 对什么人不擅长。他不擅长饮酒，就是 He is weak in drinking。当然同学们继续往下走，看乌鲁木齐的中考题就出来了，考就是 good 介词，迅速告诉答案吧。 I think drinking milk is good， 答案是很好， for our health， 喝牛奶对我们的身体有益。如果知道的话，同学们我们继续往下走， it's not good for her， 对她来说不好， but it tastes good。 这里的 eat 是什么呢？ I eat 你就记住是指上文中的一个单数名词。那么同学们，可是上文中还是 eat， 那我继续来看上句话，应该指的是冰淇淋吧。冰淇淋怎么好啊？跟我读一下这个动词，一起来， taste， 尝起来，后面只加形容词，我们管它们叫做感官系动词。人有几感啊各位？ How many senses do we have？ 人有五感，分别是，菲菲老师，你怎么追我来啊？你看见了，眼睛看不见怎么办？哎，菲菲老师，你听见了，第二感，听见了，菲菲老师来了，哎呦，这真有点骂人了啊！为什么班里同学丢东西都让我闻一闻呢？这不成狗了吗？哎，鼻子不动气儿，第四感帮助你，是菲菲老师，怎么办？对，那舌头麻了怎么办？第五感。哎，是菲菲老师这个提醒。同学们，人的五感分别对应五个感官系动词，只有这五个，看起来，你们怎么说？一起来 ，look， 看起来 ，look， 听起来怎么说？不用 listen， 不用 hear， 我们用的是系动词，叫做 sound。你看起来帅，只用形容词 ，you look handsome， 不用副词。这歌听起来好听 ，the song 或者 the music 听起来 sounds beautiful， 不说 beautifully， 都是形容词。那接下来这是什么起来？跟我读一下 ，smell， 闻起来。这冰淇淋闻起来真好 ，It smells very good。尝起来，一起来 ，taste。哎呀，这冰淇淋尝着好 ，It tastes good。不用副词 will， 以及最后一个摸起来，因为黑板摸起来真硬啊，叫做一起来 feel。再来一遍 feel， 黑板摸起来硬，就叫做 the blackboard。摸起来 feels 硬会说吗 ？hard， 当然它有感觉的意思。我感觉开心，能说 I feel happily 吗？I feel very happy， 我感觉伤心。I feel very sad， I feel excited， I feel relaxed。 所以记住这五个词啊，这五个词出现后面只加形容词，它们的意思叫看起来、听起来、闻起来、尝起来、摸起来，人的一二三四五感。那这就是为什么说 it tastes good， 尝起来好吃，因为这好吃不是指尝，是指冰淇淋，就五个词，很好记。在晚上 ，she does her homework and usually swims or take a walk， 经常游泳或者画自动吧，散步 take a walk。别问我老师 take 什么意思，功能动词，所以功能动词就是没有什么意思，就是为了好看。你完全可以说 walks， 但你 walks 特别土，用 take a walk， 哎，读着挺高大上的感觉。经常有这样的，比如
本来就说 look at something 就行了，看黑板 look at the board blackboard， 非得 take 就成了，一起来 take a look at， take a look at 就等于 look at， look at me and take a look at me。 吃药怎么说呀？我们叫 take some medicine， take some medicine， 常见的 take 词组你还学过这个吗？什么叫 take a test？ 很好，就叫考试。这 take 也不是考的意思，你在干嘛呢？别打电话，我正考试呢。 I'm taking a test， I'm taking an examination。 take 的意思，那这又怎么翻译啊？ take a bus， 乘车。你说 take 这词太可怕了，据说字典中它有45个意思呢。 I'm taking a bus， take a taxi， take a bus， take the train， take the subway， 有乘坐的意思。什么叫 take a seat？那叫就坐，或者就是坐下。一进屋，哎呦，你别站着 ，please take a seat， 就是 sit down， sit down 带口语了，坐下 ，take a seat， 哎，请坐，哎，就是高大上的感觉。锻炼怎么说呀？英文叫 take， 注意锻炼是不可数的 ，take exercise， take exercise。度假怎么说呀 ？take a holiday， take a holiday。洗盆浴泡澡怎么说呀 ？take a bath， take a bath。冲凉怎么说呀 ？Take a shower， 这只能慢慢去积累，一点点积累啊，哎，不能一口气吃整个胖子。那这里说的散步，希望你先记住，我们叫 take a walk。At 9:30 she goes to bed， 9:30终于上床睡觉了，一天也就结束了。跟你是否一样呢？那这样我们就开开心心把这两个单的文章帮助大家复习了一遍。但我们的课程可没有结束，该到你的时间了，接下来要跟着菲菲老师。课文词汇一起背，那么你要做的是迅速打开书，翻到书的背面，翻到词汇表，找到一单二单元，迅速看英文反中文，看中文反英文，不会的标一标。然后同学们，接下来时间如果你背的差不多了，再次开始跟着菲菲老师挑战一二单元的单词吧，咱们一起单词大冲干，一起一会儿不见不散啊。